别痴心妄想了，那个小子根本就没胆子回来。石文可，他跟我们相思猪在一起，他真的来了。 撞开门，打倒聂天霸，救出王夫人。来了，再说了，我聂家大院固若金汤，就是一只苍蝇要飞进来，要问问我聂天霸答不答应。你快躲！是谁？是谁打开了门栓？ 幽月公主，想不到吧？这才几个月呀，你又被关起来了。聂天霸，你别得意的太早，要不是有魔教的朱红衣帮你，我早把你打趴下了。哼，我不是得意的太早，我是得意的太迟了。我现在才知道，诛仙阵真的有诛仙庇佑，早知如此，我哪里会被王可镇小子骗得几乎倾家荡产？给魔教做事，不会有好结果。 魔教又怎样？只有脱离了凡事，修为才能扫除障碍，突飞猛进。到时我会找到王可，让他知道得罪我聂天霸会是什么下场。你在做梦吧？上次你侥幸逃过一命，还敢再去找他？他只要敢出现在我面前，老子保证他死无葬身之地。不过，诛仙赐我的这把飞剑还没开过荤。 他要是来的话，正好拿他祭我的宝贝飞剑。这手串是诛仙阵的聂天霸派人给我送来的。聂天霸来的是他的家仆，是说聂天霸也是受人所托，说这手串能遮掩魔气，其他一概不知。朱红衣抓了幽月。 为什么要交给聂天霸呢？等我恢复了功力，只要你好看，我靠！今日你把我毒打一顿，也算是两清了吧？我靠，很多事其实我也是身不由己的。身不由己是吧？我这正有一颗身不由己丹，你吃了会在6个时辰内动弹不得，上厕所也只能原地上。不知道卖家是不是诓我？你验证一下吧。 这个声音怎么这么熟悉啊？聂灭绝，他怎么在这里？朱红衣，放手！ 邪魔，大胆，竟敢在青金城下公然行凶！谁让你们正道弟子的精元是我们魔族的大补之物？快快受死吧！小心背后！多谢相救。 快走，这里魔物聚集，不宜久留。哼！怎么，还以为得救了是吗？亲王殿下，您每次都来这么一出，有意思吗？有意思。 我就喜欢看他们那种遭到背叛的表情。来吗？啊，左边高一点。好。
海马生鲜。哎，王可，这就是你说的一站式零售超市？哎，给我停！这么着急？注意安全！这些人到底在干嘛？我们下山这么多天，你怎么还像个局外人一样？王可，前段时间看你忙进忙出的，到底做了什么呀？无非是买了点房产，做了些投资吧。王家主好啊！王家主，那林镇的事情是不是真的？凭我天狼宗宗主亲传弟子的身份，这还会有假？哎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可算有个盼头了。什么灵阵的事情？师尊答应我要扩大护山灵阵规模，有可能把狼仙阵都包含进去。我就让人把这消息悄悄地放了出去。这狼仙阵若是成了天狼宗的一部分，那地价还不翻上天？你们不做生意的人无法体会经商环境的重要性。原来是祖传神功，本门功法就没法练了，搞不好真会被当成卧底。小八，给我搞点火出来。你这是要我的命啊，很雷人的，你知不知道？连一颗火星都没有，你练的是哪门子离火神功？别急，快了快了。小八，你可别坑我，不是说这烈阳神功比离火还厉害吗？撞慕容师兄，你还敢说我练的不是离火神功吗？累死我了。既然我没有撒谎，那么请问聂殿主，慕容师兄是不是该给在下一个交代？吕光，你现在就给他赔罪。我给王可赔罪？好，王师弟，刚才是我误会你了，多有得罪。没事没事，师门一场，刚才的事我也就不追究了。不过师兄先前答应过的赔偿。好，赔你。我来帮忙清点。小子，10万的事呢，还有回见可不能多拿了，别便宜了王师弟。